大家好，欢迎大家收看中国简报。我们为您带来全球媒体关于中国时政、经济和社会的最新内容以及独家分析。我们可信、专业、多角度的中国报道，为世界精英提供判断、决策参考。中国简报使用多种语言发行，包括文字、视频、播客、书刊多种形式。同时，我们也在6度世界进行全天候播放。欢迎收看本期中国简报。今天是2023年5月1日，我们为您带来来自全球媒体的最新中国政治、经济和社会新闻，以及独家专家分析。如果您觉得我们的内容有帮助，请订阅我们的实时通讯。这是今天的独家见解。独家洞察：李强当年在浙江当过工商局长，一直到2004年以后，所谓的831大限，2004年8月31日，那是中央政府确定的一个界限。在这天之后，所有的土地拍卖要招拍挂，要通过招标拍卖程序。在此之前，土地转让都是协议转让，政府跟开发商签的协议，开发商其实也没有钱，往往出了一部分钱，不可能出全款。开发商即使出了全款，政府收出土地，他要做的事情太多了，他要把土地从农民手上争过来，要搞3通1平，后来4通、5通、6通、7通1平，要做很多基础设施，需要大量的资金，所以政府是没有钱来搞经济、搞形象的。所以说，政府在经济起飞的过程当中，它没有起到，或者说它没有能力起到发动机的作用，这是第5个因素。第6点，浙江经济起飞，政府有没有作用？很有作用。它这个作用体现在什么地方？我觉得就是地方政府改革开放坚决，给市场创造良好的条件，这是很重要的。李强当年在浙江当过工商局长，他就说他是做店小二，做好服务。浙江的官员在给企业服务方面，在贯彻当时中央抛弃阶级斗争为纲，把经济建设为中心，在这个方面走得比较坚决。浙江人，浙江经济系列之19。本文作者野风，浙江研究学者。中国将有关该国的信息锁在一个黑匣子里。华尔街日报，中国政府正在加强对国内经济信息的控制，限制海外访问有关企业信息、专利、采购文件、学术期刊和官方统计年鉴的各种数据库。此外，对中国最重要的数据库之1万德资讯的访问也受到限制，该数据库的经济和金融数据被国内外分析师和投资者广泛使用。此举是中国共产党加强控制世界其他地区对中国看法的更广泛努力的一部分，并从根本上使中国免受外国影响。这场运动让外国企业和投资者感到不安，因为他们正在努力应对与在中国投资相关的地缘政治风险。去美元化，石油市场是反美元人群攀登的滑坡。金融时报，中国、印度和巴西的央行正在以2战以来最快的速度购买黄金，因为不确定性笼罩着全球秩序，而且对以美元计价的私营部门贸易实施制裁的威胁依然存在。美国之所以能够冻结俄罗斯3000亿美元的储备，是因为这些储备以美元计价，此举引发了美元武器化的指责。尽管如此，尽管去美元化的讨论又回来了，但让大宗商品等主要市场脱离美元仍然是一个挑战。巴西前总统路易斯·伊纳西奥·卢拉·达西尔瓦 （Luis Inácio Lula da Silva） 表示，发展中经济体应寻求以其他货币进行贸易。中国信访办承诺解决积压投诉。南华早报，国家信访办主任李文章表示，中国处理公众不满的最高办公室主任已承诺迅速解决信访问题，防止基层不稳定。李先生表示 ，NTP 的工作重点是通过及早发现潜在的冲突并避免升级，从源头上管理投诉。NTP 作为公众投诉信息的收集点，然后将这些信息提交给上级政府机构以供回应。它的名字意为信访局。对下级政府有不满的中国公民上访很普遍。基金经理如何在短期内转而看好中国股市？环球邮报，尽管存在监管打击、台湾地缘政治紧张局势和零 COVID-19 政策的潜在威胁，但由于中国重新开放贸易，北美基金经理变得更加乐观。反映这种乐观情绪的是 CI Global Asset Management 的新兴市场基金现在增持中国香港股票，比例为 38%。在线旅游公司 Trip.com Group 和连锁酒店运营商 Atour Lifestyle Holdings 是据称受益于重新开放交易的2只股票。预计零售和消费行业在中国重新开放政策的第2阶段也将表现良好。
CI 的马特·施特劳斯 Matt Strauss 表示，在新兴市场中，电子商务巨头阿里巴巴的迅速崛起可能使其成为新兴市场中最重要的一家公司。中国可能不再需要西方技术太久。日本时报，据彭博社报道，中国公司字节跳动、腾讯和阿里巴巴集团都跻身全球研发2与 D 支出最大企业之列。随着美国和荷兰最近对半导体及其制造设备的出口实施新的限制，企业对与中国分享技术变得越来越谨慎。与此同时，随着中国企业在研发支出中的排名上升，这可能表明他们不会无限期地需要西方技术。东亚工业实力的来源，日本时报，韩国的工业部门在半导体、汽车、生物技术和国防等行业已经赶上了全球领先者，并具有抓住外部机会和创新的敏捷性。撇开实力不谈，韩国现在是可靠的技术供应商，在美国及其盟友试图限制中国获得半导体等先进技术之际，韩国不应被忽视。韩国的财阀或家族企业集团拥有家族所有权与受聘专业 CEO 相结合的制胜法宝。中国5一假期国内油将超过疫情前水平。CNN， 据官方媒体中央电视台周一报道，在周六开始的5天假期期间，预计将有超过 2.4 亿度假者在中国大陆境内或境外旅行，比2019年大流行前的水平增长超过 20%。仅国内预订就已经与去年相比增长了 700%。然而，由于各种原因，取消了以优惠价格提前预订的预订，迫使游客以更高的成本重新预订，因此高需求导致倒票投诉。国家媒体和省级执法部门已发出警告。中国的电动汽车制造商吹捧自动驾驶技术，但要取得突破还需数年时间。南华早报，据行业高管和分析师称，中国科技巨头和电动汽车 EV 制造商正在竞相开发自动驾驶技术的突破，尽管完全商业化似乎还需要数年时间。华为、百度、商汤都研发了自动驾驶系统，而理想汽车、比亚迪、小鹏也都展示了自己在自动驾驶技术方面的进展。然而，监管和技术瓶颈阻碍了 L3 级自动驾驶的发展。这种驾驶不需要手始终放在方向盘上，所需的技术、法律和行业需要共同努力才能实现。张说，艾媒咨询首席执行官易建联。关东研究院研究员郭涛表示 ，L4 将允许驾驶员将视线从道路上移开，而 L5 则不需要人工干预，但更先进的自动驾驶技术仍不成熟，法律问题仍然存在。伊朗内部人士和英国间谍双重生活如何在绞刑架上结束？纽约时报，纽约时报披露了一名伊朗前国防部副部长的身份，他于1月在伊朗因间谍罪被处决。阿里雷扎·阿克巴里 Alireza Akbari 被揭露是英国的内奸，拥有接触伊朗核和国防机密的高层权限。阿克巴里向英国情报部门披露了伊朗核武器计划的存在，然后与以色列和其他机构分享。西方情报机构早就知道伊朗正在福尔多建造一个设施，但认为这是一个军事储存设施。阿克巴里透露，这是一个秘密的核浓缩场所。阿克巴里出生于设拉子，是革命卫队的高级指挥官，掌握着该国的政治权力，同时私下与外国情报部门分享伊斯兰共和国的秘密。官员们认为他侥幸逃脱，多年来一直提供有价值的信息，直到2019年，伊朗发现他透露了铀浓缩设施的存在，并指责他泄露了100多名官员的身份和活动。伊朗公开揭露了他的身份，指责他背叛了伊朗，并指责他有经济动机。从法律上讲，起诉提供有关秘密活动的内幕信息的人一直很困难，这意味着机密线人很容易被判入狱或绞刑，就像阿克巴里一样。然而，尽管存在潜在风险，但人类情报对间谍机构很有吸引力和有用。这个故事提醒人们，作为间谍工作的危险，被发现可能会带来严重甚至可能致命的后果。马云现身日本大学教授。独立报，中国电子商务巨头阿里巴巴集团的联合创始人马云已出任东京大学的客座教授。该大学在一份声明中表示，马云将开展可持续农业和食品生产方面的研究，同时与学生和教职工分享他在创业、企业管理和创新方面的知识。马云的任命从6月28日星期一开始，一直持续到10月底。新加坡对南海紧张局势表示严重关切。彭博社，新加坡外交部长 William Balakrishnan 呼吁超级大国共同努力，确保东南亚及其航道的自由进入和机会。
巴拉克里西南对中国和菲律宾船只最近在南中国海发生的冲突表示严重关切。近几个月来，中国和菲律宾之间的紧张局势在有争议的、资源丰富的水域升级。通知此类情况很重要，并强调东盟需要就南海行为准则进行谈判。中国旅游业蓬勃发展，澳门赌场收入在4月份再次跃升。彭博社，澳门的博彩收入在4月份同比增长 449.9%， 达到147亿澳门元、18亿美元的3年高位。博彩监察协调局公布的数据好于分析师估计的同比增长 393% 的中值，尽管该数字仍比2019年水平低1/3以上。持续到5月3日的5天劳动节假期将是对旅游业繁荣强度的关键考验。澳门预计在此期间平均每天至少有7万名游客。彭博社调查的分析师估计，澳门今年的博彩收入可能会恢复到大流行前水平的 56%。北京同意南海捕鱼权谈判，菲律宾的小马克思。南华早报，菲律宾总统小费迪南德·马克斯 Ferdinand Marcos Jr. 在最近的一次媒体讲话中宣布，中国同意讨论有争议的南中国海的捕鱼权问题。马克思正在推动就两国之间的海上分歧与北京进行更好的直接沟通，并已下令绘制渔场地图以提交给中国官员。马尼拉最近允许美国军队更多地进入该国的军事基地，因为菲律宾政府试图对抗中国在南中国海日益增长的存在。然而，马克思宣布菲律宾不会让自己成为军事的中转站地区的行动。美国商会警告在华企业面临的风险大幅增加。CNN， 美国商会警告说，对在中国的美国公司进行的审查大大增加了在中国进行贸易的风险。该商业集团表示，他担心官方加强对美国公司的审查，以应对中国反间谍法的新修正案。该修正案扩大了中国认为与其国家安全相关的材料和数据的定义。近期，管理咨询公司贝恩公司在上海的员工被问及尽职调查供应商名词集团北京办公室的关闭，也引发关注。3年内完成上海黄浦江首条缆车，官方。南华早报，香港置地，中国旅行社和西岸正在开发第一条穿越上海黄浦江的缆车。缆车将连接西岸的西岸金融枢纽项目和东岸的世博文化园。该项目被称为黄浦江之心，预计将在3年内完工。西岸金融中心项目将包括66万平方米的写字楼、21万平方米的零售空间、17万平方米的豪华住宅、5.5万平方米的5星级酒店、3万平方米的会议中心和1万平方米的体育馆设施。项目总建筑面积180万平方米。正在开发的徐汇区拥有3400多家外国公司和145个跨国公司总部和研发机构。印度寻求人口红利。德国之声，根据联合国的估计，印度已经超越中国成为世界上人口最多的国家。该国目前的人口为14亿，其中约 58% 的人口年龄在29岁以下。一些人将印度的人口视为一个机遇。该国已经成为全球增长最快的经济体之一。根据世界银行的数据，印度预计2023年的增长率将达到 6.9% 左右。国际货币基金组织预计未来5年的平均增长率为 6.1%。然而，印度的青年高失业率和通货膨胀可能构成未来的挑战。网络移民名人将一波中国公民带到美国边境。日本时报，获得美国签证的困难和中国大流行封锁的后果，导致出现在美墨边境的中国公民急剧增加。这归因于社交媒体 TikTok 等应用程序鼓励移民通过不规则的陆路跋涉前往美国，充当推动者。在3个多星期的时间里，路透社目睹了数百名中国移民进入美国，他们都引用社交媒体影响者、私人团体和评论来培训和组织他们的旅行。由于中国人是抵达美墨边境的增长最快的人口， CBP 数据显示，对中国公民的担忧自2022年10月以来的6个月内达到了6500多人。美国官员意识到，社交媒体平台增加了走私者接触潜在移民的机会，为剥削创造了一个成熟的环境。国土安全部试图通过社交媒体运动来打击这种情况，但问题继续增长。中国中央政治局称，经济3重压力有所缓解。日经亚洲，中国共产党的最高决策机构政治局表示，今年中国的经济增长主要是恢复性，并指出扩大需求是持续复苏的关键。中央政治局表示，年初以来经济面临的3重压力——需求萎缩、供给冲击、预期减弱有所缓解。
疲软的中国采购经理人指数可能会影响商品需求的不平衡。罗素。路透社。中国官方制造业采购经理人指数 PMI 从3月份的 51.9 下降至4月份的 49.2， 这表明世界第二大经济体目前的反弹可能是不均衡的。来自路透社的专栏文章称，读数高于50大关表明增长，最新数据自去年12月以来首次跌破该门槛。该报告表明，尽管中国能源大宗商品领域需求稳定且煤炭进口激增，但铜进口仍然疲软。官员称，迪拜可以成为香港公司通往中东的门户。南华早报。2名迪拜官员表示，迪拜可以成为香港企业进入中东的门户，因为低税收、支持性监管框架、技术创新和优质人才库使迪拜成为越来越多对冲基金的有吸引力的家园。该市已有60家对冲基金在运营或筹备中，管理的资产超过1万亿美元。迪拜还有4000名百万富翁，拥有9660亿美元的私人财富。摩根大通的医学博士 Dominic Raab-Smith 表示，文化和环境对对冲基金的成功至关重要，而阿联酋提供了一种不同的生活方式。中国、美国以及为什么并非所有增长都是平等的。金融时报。外包给未知供应商的方法深深植根于经济思想和全球贸易的核心。然而，过去40年带来增长的新自由主义经济政策也导致了国内不平等、强迫劳动等负外部性以及高度集中的供应链容易受到破坏。美国的降低通胀法案旨在通过大力补贴生产的多样性，支持企业向清洁能源转型，以及补贴多种普通商品来源，来对抗中国在关键领域的主导地位。它是关于与盟友合作创建一个系统，该系统承认权利不能在经济上建模，并且并非所有增长都是相同的，从而导致经济的弹性和安全。盯上中国，拜登抛新华盛顿共识。华盛顿邮报。拜登政府官员指责1980年代华盛顿共识的影响体现了促进自由贸易、放松商业管制和国有企业私有化的政策，因为它在中国实力增强的时期造成了日益加剧的社会和经济不平等。作为世界制造中心，政府官员正在呼吁达成新共识，即采用产业政策和补贴来推动美国的增长，并将其转变为绿色和高科技强国。美国钢铁和其他工会支持拜登的推动，但包括商界领袖在内的批评者批评总统没有寻求任何新的贸易协议。这些协议通常为其他国家提供进入美国市场的机会，以换取美国出口商的类似利益。他们说，这可能意味着在零和博弈中，一个国家的增长是以另一个国家的经济增长为代价的。中国称，联合国安理会应给予小国更大发言权。南华早报。王毅呼吁在联合国安理会赋予发展中国家更多发言权。这些评论是在安理会改革谈判之前发表的。北京一直在争取全球南方的支持，以应对其与西方日益激烈的竞争。日本、印度、巴西和德国一直在争取在理事会中担任永久职位。王敦促塔雷克、阿尔巴奈和亚历山大·马尔西克大使带领各方排除干扰，凝聚共识，使安理会改革进程得到广泛认可，其结果经得起历史检验。美国对印度的糟糕赌注。外交事务。外交事务中的坦维·马丹 Tammy Madan 认为，美国押注印度作为关键伙伴，以帮助其在印太地区与中国进行地缘政治竞争，但华盛顿对新德里的期望是错误的。与中国相比，印度的显着弱点及其与中国的接近意味着它永远不会卷入任何不直接威胁其自身安全的美国与北京的对抗。尽管印度重视与美国的合作以获取实实在在的利益，但他并不认为他必须反过来在任何危机中为美国提供物质支持。此外，新德里对参与共同防御保持厌恶，对维护自由国际秩序没有任何天生的忠诚。美印安全合作成果显着，防务磋商成效显着，两军合作方兴未艾，美国企业成功打入印度防务市场。然而，两国仍面临重大挑战。虽然两国都希望限制中国的强势，但在如何实现这一目标方面仍存在重大分歧。美国在军事合作中的目标是互操作性，而印度拒绝其武装部队参与联合国保护伞之外的任何联合军事行动的想法。印度的重点越来越放在国防工业合作上，作为其与美国建立安全伙伴关系以确保技术自主权的关键驱动力。马丹总结说，随着拜登政府扩大对印度的投资，他的政策应该基于对印度战略的现实评估，而不是基于新德里在未来与北京发生危机时成为战友的任何幻想。
虽然国防工业合作可能仍是美印安全合作的主要驱动力之一，但拜登政府应该为限制该领域合作的结构性问题以及新德里对扩大业务整合的持续抵制做好准备。中国城市中有1/5的年轻人失业，北京要他们下地干活。CNN。 中国最富裕、人口最多的省份广东表示，将接收30万失业青年，并将他们安置在农村长达3年，以缓解城市青年的失业问题。此前，习近平主席呼吁城市青年通过下乡振兴农村经济，这一运动与毛泽东将大量年轻人流放到偏远地区的运动相呼应。今年新大学毕业生人数将达到创纪录的1160万，因此青年失业率很可能进一步上升。新里奇基金会研究员亚历克斯卡普里表示，将受过良好教育的年轻人从城市分散到更多农村地区的愿望，可能有助于解决1、2线城市与中国较贫困地区之间的不平等程度。然而，批评人士认为，该战略还不够，因为中国仍然缺乏必要的创造就业政策来雇佣其庞大且训练有素的年轻人口。韩国出口创3年来最长连跌纪录。半岛电视台。韩国4月份出口连续第7个月下降，原因是冠状病毒大流行对经济的持续影响导致对中国的出口下滑。与去年同月相比，亚洲第4大经济体4月份海外销售额下降 14.2% 至496亿美元。尽管预期中国经济在12月重新开放后会出现反弹，但仍出现了这种情况。路透社称，政策制定者可能需要寻找新的刺激措施来启动脆弱的全球经济。不够，香港低收入者获得 0.32 美元的最低工资增长。半岛电视台。在4年冻结之后，香港的最低工资已增加到每小时40港元 5.10 美元，涨幅为 6.25%。然而，倡导者表示，考虑到这座城市的生活成本，这个数额仍然太低。这座城市是世界上贫富差距最严重的城市之一。然而，最低工资的批评者认为，它不适合与贫困做斗争，而且会增加公司的成本。一份报告定于10月发布，审查最低工资程序。中国美的收购伊莱克斯，考验海外收购能力。南华早报。据内部人士透露，中国家电公司美的集团正在考虑收购伊莱克斯。尽管目前围绕中国海外收购的政治敏感性，该公司仍热衷于将这家高端豪华的瑞典家电制造商纳入其对东芝公司和库卡公司等其他大公司的海外收购。伊莱克斯尚未看好该提案。巴拉圭的佩纳赢得总统选举，确保与台湾的牢固关系。南华早报。保守党候选人圣地亚哥·佩纳以 42.7% 的选票赢得巴拉圭总统选举，领先竞争对手埃弗拉因·阿莱格里超过15个百分点。他的胜利加强了右翼科罗拉多党对该国权力的控制，尽管阿莱格里主张改变对中国的效忠，这将结束巴拉圭与台湾的外交关系。佩纳竞选时奉行保留这些联系的政策。他现在面临的任务是提振该国以农业为主导的经济，应对大豆和牛肉生产商与中国巨大市场保持一致的呼声，并缩减主要财政赤字。通过中国简报了解全球与中国相关的最新消息、分析和政策简报。我们的团队汇总、综合和总结来自各种来源的最重要信息，包括媒体、智库、政府机构和行业专家。我们的使命是为您提供易于访问且非常有价值的信息，这些信息是根据您的特定兴趣领域量身定制的。我们了解与中国相关的最新发展的重要性，并旨在让我们的读者能够理解这些信息。访问我们的网站，加入对话并随时了解与中国相关的最新消息和发展。